他是唐朝有名的失踪人口，他的失踪牵动了四位帝王的心，他就是大唐荣耀中沈珍珠的历史原型。大唐荣耀的女主角沈珍珠可以说是为数不多的不被嘲讽的女主，她没有过多没用的圣母心，三观正又聪明果断，对待感情又专一痴情，她是李处的此生挚爱，也是李处的专宠。可沈珍珠之所以会在盛年时油尽灯枯，也源于李处的专宠。最后沈珍珠时日不多要出宫，她骗李处说自己要外出远游，其实他们都知道经此一别便再无相见之日。李处送珍珠出宫的时候才是本剧最大的泪点，那个他看过千百遍的挺拔身姿，那个他握过几万次的手，沈珍珠如何不知这是他的爱人？明明他们心里都明白，可又不得不这样做。当初看剧的时候真的是为这两人心碎。然而历史上的沈珍珠可以说比电视剧中的还要惨。沈珍珠是唐代宗李处的妃子，唐德宗李氏的生母，他这一生